那你换黑色袜子就可以了，就可以一样颜色了，去换吧，黑色裤子吧，黑色裤子就一样颜色，你去换吧，你不听话啊，我本来配好的是一样颜色的，红色配黑色。一样啊，妹妹，对不对？妹妹，你不要去学校，我就很轻松了，就不用每天在那边为了袜子，你去听听别的小孩有像你这样不听话吗？我干脆都不要买袜子，你就没得选了啊！你还选什么选？每天都是黑袜子不就好了？我把你其他颜色袜子统统丢掉。我不要。那你就给我听话，没有这种小孩的。我每天拿黑色，每天不要穿。那我以后每天都给你黑色袜子，我通通都买黑色。你越这样，我就越买黑色袜子给你。我不要。不行。